走进春天，听见花开的声音；走过四季，看到沧海变桑田；走过四十年，年轻的深圳依然生机勃勃；走过四十年，春天的故事仍然在续写。和我一起走进深圳，一起逐梦新希。下去了以后赶紧接下一个那个地铁那个趴。我非常的就想来看一下见证祖国的发展。我本人呢是40岁了，那我们的特区成立40周年。原来是一片滩涂嘛，现在是大楼拔地而起。作为一个新深圳人，觉得非常的骄傲和自豪，觉得深圳确实很了不起。祝福深圳的明天越来越好，希望深圳越来越好。好，把男主人安排安排。还挺荣幸的吧，我们40周年是真的吧。虽然说有点累，但很开心。40周年嘛，加油深圳。这两场咱必须把它完成的更加的漂亮。进了。大幕开启，倒数5 4 3 2 1。逐梦先行，庆祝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文艺晚会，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通过纪实短片与舞台表演相结合的创新艺术语汇，充分展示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年来，特别是党的18大以来取得的辉煌成就。今年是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在这里播种梦想、收获理想的你，有什么话想对这座城市说吗？整场晚会除序和尾声之外，分别由南方春雷、开拓之路、追梦时代、大美双区、壮丽航程5个篇章所组成。在南方春雷篇章，高举红旗的基建工程兵在我们来了的昂扬旋律中豪迈登场，以杀出一条血路来的勇气，做中国改革开放的探路者先遣队。在开拓之路篇章中，一系列带着特区鲜明印记的经典歌曲在创新编排后登场，带观众穿越时光隧道，回望特区克服艰难险阻的奋斗历程，既是大时代的群像，又带有个体记忆的温度。追梦时代篇章从不同角度展现了深圳在新时代的阳光大道上如何肩负使命，创造更多第一，闯出了一条新路，干出了一片新天地。大美双区是个富有岭南文化风情和新时代特色的篇章，通过《湾区风飞扬》等活泼生动的节目，展现粤港澳大湾区龙腾虎跃，共谋发展。深圳增强粤港澳大湾区的核心引擎功能，扬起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的风帆，全速前行。爱在远山中的深情所系，不忘初心里的赤子心怀，领航新时代中的豪迈气概，让晚会的压轴篇章壮丽航程呈现出开阔的格局和明亮的色泽。40年来，东方风来满眼春，新时代逐梦先行再扬帆。整场晚会
打破了传统编年体的叙事模式，站在新时代的高度上，以纪实的视角、真挚的情感、艺术的形象、生动的方式，呈现特区成长波澜壮阔的历程，让观众得以随着节目的推进，见证深圳经济特区一路先行先试、开拓前行，为中国改革开放事业写下的精彩篇章。中国的昨天已经写在人类的史册上，中国的今天正在亿万人民手中创造，中国的明天必将更加美好。